为什么说特朗普做出的其当选就结束俄乌战争的承诺是致命的呢？美国历任总统每5位就有1位是死于任上，或能说明问题。各位大家好，2月21号美国的媒体报道，特朗普宣称，若其再次当选美国总统，将会在当选的当天，同时给俄罗斯总统普京以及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致电，以期解决俄乌冲突问题。不过美国下一任总统大选是2024年年底，如果特朗普要实现这个承诺，俄乌冲突还得配合着他持续20个月时间，这可能吗？这个还相当有可能，至少拜登是不会想让这场冲突停下来的。已经有证据显示过去1年多，俄乌多次表现出想要通过谈判结束冲突的意向，都被美国叫停了。2月20号，年迈的拜登闪电访问乌克兰基辅，并提供了4.7亿美元的新的军事援助，再次明确支持乌克兰要持续这场冲突。拜登为什么要支持乌克兰持续这场冲突呢？一个是拜登的儿子牵涉到乌克兰的各种事务当中，事关利益；其二是选票的需求，拜登的支持者多数都支持这场冲突；第三是美国石油公司正在凭借着俄乌冲突获得大量利益，特别是这第3条。根据最新的数据，美国能源信息署公布了2022年美国原油出口日均高达1170.6万桶，创造了历史新高，比2020年的日均出口原油317.5万桶提升了860.1万桶。这相当于给美国的石油商1年增加了2500亿美元的收入。这个巨大的利益将迫使拜登难以停止这场冲突。同样的，这个利益大的让特朗普可能也难以实现他的承诺，他的承诺将是致命的。即使俄乌冲突延续到了2024年11月份，在巨大利益的驱使下，可能让承诺要结束俄乌冲突的特朗普都没有机会能够再次当选总统。即使他当选了，也可能他的性命堪忧。根据美国历史上一些特别事件，同利益集团作对的人，要么在竞选途中被做掉，要么在当选之后被做掉。而做掉手法有温和的手法，比如利用舆论，如水门事件的尼克松，也有被直接杀掉。统计来看美国总统在任死亡率高达 22%， 每5位美国总统就有1位是死于任上的，这是一个惊人的数据，证明美国总统是一个高危的职业。而8位在任死亡的美国总统，其中4人，也就是林肯、加菲尔德、麦金莱以及最后一位肯尼迪，他们都是明目张胆的被非正常暴力手段暗杀了。还必须说一下美国唯一一位任职12年的总统罗斯福，他领导美国在第2次世界大战获胜，被认为是美国最伟大的总统。他是死在了任上，美国官方宣称他是脑溢血，不过后来其私人医生说罗斯福是死于癌症。但是苏联情报部门认为罗斯福其实也是死于暗杀。这些历史数据显示美国总统要么顺应利益集团执政，要么就将处在一个特别危险的处境。特朗普的个人特质也显示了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他对负面舆论有免疫功能。在其前2次竞选以及在任的4年中，负面舆论简直爆表，但是对特朗普的支持率没有多大影响。即使第2次竞选特朗普失败了，也没有影响这个趋势。要知道，特朗普第2次竞选赢得的选票是比第1次竞选多得多的。另外，第2次竞选，特朗普认为是拜登以及他的利益集团非法夺取了他的第2任总统任期。特朗普原本就不太讨美国大利益集团的喜欢，这一次他又做出了致命承诺。要知道，特朗普是美国历史上对竞选承诺落实率最高的美国总统，这样的承诺将更大的触动到利益集团的利益。所以说虽然特朗普的承诺有利于全世界的和平，但却不利于他个人的安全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，大家怎么看待特朗普呢？欢迎大家留言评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